管理以后，我们对老人房间还有那个老人的扶手，消毒都是每天到位的，因为我们护理员要做记录的，还有每天上下午要通风的，还有那个每天就上下午要跟老人测体温的。老人封闭式管理以后，就是情绪都有所变化。我们护理员还有我们院长对老人情感投入的比较多一些。怕我们交叉感染，免费的叫服务员们送餐到房间。现在疫情期间，老人吧身体状况不好，不能到外头去医院去看病，还叫航天医院派大夫来给我们送药，给我们诊断病情。越是在这种疫情阶段，越是关心你，比亲人，我觉得你子女离得远，你也过不来呀。但是他们就比亲人还要亲，照顾，想得很周到，在这里生活的，就是心情比较。